二三四，我能感觉，我像只麋鹿奔驰10年的深夜，停在你心安啜饮失眠的湖水，苦苦想你习惯不睡，为躲开寂寞的狩猎。我的感觉像小说忽然写到结局那一页，我不愿承认缘分已长时枯竭，逼迫自己时光倒回，要美梦永远远离心碎。我抱着你，我吻着你，我笑着流泪，我不懂回忆能如此真切。嗨，大家好，欢迎光临岳云爱唱歌音乐教室，我是岳云老师。今天要介绍给大家的这首是许茹芸小姐演唱的《美梦成真》。这首歌呢，前一阵啊，在选举的期间呢，有人甲摕来这个一直唱了哈，炒热了这首歌的知名度这首歌呢本正就好听啦哈竟然有人提醒咱讲这首歌真好听，好，应同学的要求，我们就来教唱这首歌《美梦成真》。原唱呢是许茹芸许茹芸，作曲是潘协庆，作词呢是好棒棒的许常德老师这是一首 D 大调40拍子的歌曲，速度呢一点点小快1分钟有97拍。来，我们来看第一小节，收，前面两个这里这个第一小节呢1、2、3、4有4个收，但是前面两个呢，脚底下有一个点是低音的，后面呢两个才是高的。来，嗦二，嗦发咪瑞瑞哆瑞咪哆瑞咪，再拖长半拍再拉长一个半拍呢所以呢这个第3拍的后半拍才下格，才唱夜嗦二，嗦发咪瑞瑞哆瑞咪哆。来，我们来看歌词来。我的感觉儿，我像只麋鹿奔驰4年的深夜，这个深夜的深呢正好它要拉长半拍那的深夜正好把这个深的尾音深把这个尾音拉出来那就不会抢拍了太棒了，我都是用这一招你这样呢就不会抢拍来，我们从头来。我的感觉，我像只麋鹿奔驰4年的深夜，有没有深夜儿？都再继续嘞，嗦发咪瑞瑞哆瑞咪哆，跟上面的这个一样嗦发咪瑞瑞哆瑞咪哆。来，我们看嗦发咪瑞瑞哆瑞咪的上这个停在你心岸啜饮失眠的泪水，跟前面我想只麋鹿奔驰思念的深夜完全一样的旋律节奏，只是歌词不一样，请注意一下来，嗦发咪瑞瑞哆瑞咪哆，再一次来，嗦发咪瑞瑞哆瑞咪哆，停在你心安啜饮失眠的潮水，把这个尾音唱出来的潮水这样就不会抢拍。来，停在你心安啜饮失眠的潮水好，就来，我们从头来。我能感觉，我像只麋鹿奔驰4年的深夜，停在你心安啜饮失眠的湖水的潮水接下去呢，瑞瑞瑞咪瑞咪瑞啦，瑞瑞咪瑞咪瑞啦，瑞2、3、4，
再来一次，来，re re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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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mi re mi re la re re mi re mi re la re 2、3、4，这个手列啊，这个手列的也是一样，要拉长半拍，跟刚刚这个深夜啊，这个潮水一样，要拉长半拍，手列啊一样。把这个尾音唱出来就不会抢拍了哈。苦苦想你10年，习惯不睡，为躲开寂寞的狩猎，2、3、4的狩猎，2、3、4，好来，这个。苦苦想你来，苦苦想你，习惯不睡，为躲开寂寞的狩猎，2、3、4，好来，接下去呢，这个。主歌2了，嗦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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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发咪瑞瑞哆瑞咪哆，旋律节奏和第一段完全一样。刚才呢，第一段是我能感觉，接下来现在呢，第2段变成我的感觉，我的感觉像小说忽然写到结局那一页，那一页，那一页。一的尾音要唱出来，才不会抢拍。来，从头来。我的感觉像小说忽然写到结局那一页，嗦嗦嗦嗦发咪瑞瑞哆瑞咪哆。这个前面这一句的节奏旋律再来一次呢。我不愿承认缘分已长时枯竭，我不愿承认缘分已长思枯竭，好来，我不愿承认缘分已长思枯竭。Re re re mi re mi re la re re mi re mi re la la so。来，再一次来 ，re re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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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mi re mi re la re re mi re mi re la la so。2、3，来，我们来唱这个的歌词来，逼迫自己时光倒回，要美梦永远远离心碎。心这个是拉啊，上面画了一只毛毛虫，什么意思呢？毛毛虫的意思就是这个音呢，我们在唱歌谱的时候还是唱拉嗦，可是事实上我们在唱这个字的时候要唱嗦拉嗦，嗦拉嗦，这个拉在中间呢，前面要唱嗦，后面也唱嗦了。要美梦永远远离心碎，心嗦拉嗦，没有来这边呢。要美梦永远远离心碎，心碎。好，来，逼迫自己时光倒回，要美梦永远远离心碎。好。我们唱到这里呢，主歌2段都唱完了。来，我们等一下再把主歌连起来。我们先来看副歌了。副歌呢，这里要停2拍啊。心碎2、3、4，停，嗦嗦啦啦，嗦嗦啦啦，嗦嗦嗦啦咪咪。再一次来，嗦嗦啦啦，嗦嗦啦啦，嗦嗦嗦啦咪咪。我们唱歌谱的时候，有唱个刷撸起啊呢哈，都好，都好像都迷糊了，不过还好啦啊。为什么？我们唱歌词的时候，歌词不赶快呐，都被撸起啊，在你看那个。我抱着你，我吻着你，我笑着流泪。对啊，你看，那歌词拢无同款啦，咩？嗦嗦啦啦，嗦嗦啦啦，嗦嗦嗦啦咪咪。我唱歌谱的时候呢，我还得把这个游标呢跟着一个字一个音的跑，不然我还怕唱错啊。唱歌词的美啊。歌词不但较大字啊，字比较大，而且字不一样啊，所以你就不会唱错。来，再来一次来。我抱着你，我吻着你，我笑着流泪。咪嗦啦，咪嗦啦，嗦嗦哆瑞，咪嗦啦然后停半拍，咪嗦啦，这个拉要延长半拍，嗦嗦哆。
哆哦瑞啊，哆也延长半拍啊，来，请注意一下来，咪嗦啦咪嗦啦嗦嗦哆瑞，我不懂回忆能如此真切，我不懂回忆能如此真切。哎，从前面来，我抱着你。1、2，我抱着你，我吻着你，我笑着流泪，我不懂回忆能如此真切。2停，哆哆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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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嗦咪。哎，这边呢跟上面一样，上面一直嗦啦啦嗦啊，这边一直哆啦哆啦啊，我都会搞混，我一定要用游标或者用我的原子笔，一个字一个字个吐。啊，一个字一个字点着，这样才不会唱错。来，从这里来，哆哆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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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嗦咪，前面有3个低音的哆啦，这一个呢哆啦，哎，高上8度哦，高上去8度啊，比像前面的啦的低音的后，这里的这个高8度来。你又在我的眼眶决堤淹水，你又在我的眼眶决堤淹水。再一次来，你又在我的眼眶决堤淹水。咪咪嗦啦瑞，咪瑞哆瑞2，来，咪后半拍，咪咪嗦啦瑞，再拉一拍。咪咪嗦啦瑞2，咪瑞哆瑞，这个咪瑞哆呢是一个2拍的3连音，所以请要把它分布平均唱3个音啊。通常我们会加一点力度啊。咪咪嗦啦瑞，咪瑞哆瑞2，爱不是离别可以磨灭，爱不是离别可以磨灭。嗦嗦啦啦嗦嗦啦啦嗦啦嗦啦咪咪，嗦嗦啦啦嗦嗦啦啦嗦。来，我除了你，我除了风，我没有后悔。好，再一次来，嗦嗦啦啦嗦嗦啦啦嗦嗦嗦啦咪咪，我除了你，我除了风，我没有后悔。后悔这个啦呢，前面加了转音收。好，来，再来一次来。我们直接唱歌词来，我除了你，我除了风，我没有后悔。我除了这个了也是嗦嗦嗦啦，我除了，来一个转音来。再来一次来，我除了你，我除了风，我没有后悔。咪嗦啦咪嗦啦嗦嗦哆瑞，咪嗦啦咪嗦啦嗦嗦哆瑞，旋律节奏跟上面呢一样啊，跟上面一样，但是呢可是呢这里呢眼泪啊，为我落泪，为我落泪，这个为我落泪，泪，这个加了一个转音哆瑞进来哈。我一哭，全世界为我落泪，泪，哎，要加转音进来。我一哭，全世界为我落泪。好，来。我们从这个副歌这里，我抱着你来接。1、2，我抱着你，我吻着你，我笑着流泪，我不懂回忆能如此真切。你又在我的眼眶决堤淹水，爱不是离别可以磨灭。我除了你，我除了风，我没有后悔。我一哭，全世界为我落泪。停，哆哆啦哆啦哆啦嗦咪。哎，来，我们来再唱一下谱来，再来一次来，哆哆啦哆啦哆啦嗦咪，拉嗦要拉长半拍才咪要来，再呢，再冷的没有你的孤绝
啊，这个在呢，它有转音呢，在没在，来拉哆拉哆拉哆呢，在没有你的，再冷的没有你的孤绝，我们把那个拉长音、拉长尾音啊，韵母的那个绝招呢拿出来呢，在冷的没有你的孤乌绝，这里要唱一个，要加一个乌啊，在没有你的，在冷的没有你的孤绝，在没有，在冷的没有你的，再冷的没有你的孤绝。同学有像我一样这里唱错好几遍吗？哎呀，不好意思老花眼了而且呢这个记忆体不够用了这个滑鼠在这里点，竟然还唱错，来，没关系，陪岳云老师，我们再来唱一遍，来，在这里，在哪里？在这里，来。再冷的没有你的孤绝，好，绝两拍啊，这里半拍啊，这里一拍，来，咪瑞哆啦瑞咪瑞哆啦瑞咪啦瑞哆二三四，咪瑞哆啦瑞咪瑞哆啦瑞咪啦瑞哆二三四，我闭上双眼，用泪去感觉你的包围。我闭上双眼，用泪去感觉你的包围。二三四，到这边第一遍就唱完了。来，我们从这个主歌的第二段呢，我除了你，我除了风没有我没有后悔，从这里来接到这边来。一二，我除了你，我除了风，我没有后悔，我一哭，全世界为我落泪，再冷的没有你的孤绝，我闭上双眼，用泪去感觉你的包围。二三四，停。接下来间奏9小节之后呢，我们要反复可不是从主歌1要从主歌2我的感觉，好，然后呢又唱到这里呢，这个我闭上双眼，用泪去这里感觉你的包围，这个只有高帽子1高帽子2要哪里？要跳这里，喂2 3 so，喂2 3 4，嘿，只有半拍，so啦so啦啦，那个嘿，我除了这个嘿嗦啦嗦啦，这是怎么样？这里有一个这个应该说是自由拍啦，嘿，我除了你，为了要接这个我除了，我除了，这不就副歌吗？没错。不过我们不是从副歌1我抱着你我除了是什么？是主歌，是副歌的2。哎呀，这个了一致了。岳云老师打错，这要副歌2，不是主歌2这个岳云老师呢你看我除了，所以我们在这边加 say new 的时候呢到了这里要接 say new， 对不对？ say new 不是从副歌1来唱我们虽然是要接副歌，可是是接副歌2这里是接副歌2，然后就又唱到呢你的包围你的包围这样就唱就结束了。我闭上双眼，用泪去感觉你的包围这样就唱完了好，我们刚刚唱完第一遍了，对不对我们来反复唱第2遍，然后要接这个 say new 来，我的感觉这个第2遍我们唱第一段唱完了，第一段要我能感觉，对不对？第2段呢要从主歌2来开始唱同学说老师每次这样子连起来唱的时候，第一段都没唱，
好啦，那我们从前面唱但是要记得其实我们唱的是第二遍，对不对但是因为我们是练习嘛那我们就从前面来唱来，大家准备好了吗？我们开始了，来，我把节奏器给它打开，来，我们跟着节奏，1、2、3、4，来一起唱，来，再来一次，1、2、3、4，我能感觉，我像只麋鹿奔驰思念的深夜，停在你心安啜饮失眠的潮水，苦苦想你时关不睡，为躲开寂寞的狩猎。2、3、4，我的感觉像小说忽然写到结局那一页，我不愿承认缘分已苍死枯竭，逼迫自己时光倒回，要美梦永远远离心碎。暂停一下，还记得吗？这个心要唱嗦啦嗦，有没有来，要美梦永远远离心碎。停，我抱着你，我吻着你，我笑着流泪，我不懂回忆能如此真切，你又在我的眼眶决堤淹水，爱不是离别可以磨灭，我除了你，我除了风，我没有后悔，我一哭全世界为我落泪，再冷的没有你的孤绝，我闭上双眼用泪去感觉你的包围。我除了你，我除了风，我没有后悔，我一哭全世界为我落泪，再冷的没有你的孤绝，我闭上双眼用泪去感觉你的包围。停，这样呢，这首许茹芸小姐好听的《美梦成真》就给大家唱完了我能感觉，这首歌呢，歌词实在是真多，速度97个不算慢呢这个我们这个年纪比较资深的公民呢来唱呢是有一点辛苦，不过呢，我建议大家请把你的核心 hold 住你把你的核心 hold 住呢那这个怎么讲？你把你的核心 hold 住呢，就可以一个字一个字的唱过去，就没有问题，就不会觉得好像咬字很辛苦建议大家核心务必要 hold 住。OK， 今天这首《美梦成真》呢，就给大家介绍到这边，我们下次再见，拜拜。